mountains are beautiful, and I'm so happy flown the first ever wingsuit tandem in China. 很荣幸，因为翼装飞行也是我的梦想吧。然后这次能有机会跟着温森和这样的大神他们一起在这做翼装飞行，我觉得真的相当激动，也坚定了我以后想要自己翼装飞行的一个梦想。对。